你电瓶线开了没有？电瓶线开了，这开关在哪呀？这里没有开关的能力。电瓶怎么会通了呢？电瓶线通了呀。开关开了没有？有开关的，这个有。这电瓶线开关开了没有？开了呀。通了呀。这我记得有开关的。开始录了呀，好。没有。别大流会来不及流。哎，谁把底下那个这样放的呀？他随便怎么放都可以的呀。下面开了，零换证。零换证啊，下面底盘漏水了。